对。我们问这个。咖啡都倒了。愿主保佑，大家平安。好，赶快来看到这新北市有传出枪响，不过在这之前，现在您感受到明显的剧烈摇晃，主要是呢现在在北部地区，尤其在台北，现在呢发生了有地震的情况，地牛发生。那么现场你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现在我本人在现场几乎站都站不稳了。那尤其我们的天花板几乎是剧烈的摇晃，很多东西都掉下来。也提醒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呢，务必要小心安全。那尤其现在地震正在发生中，那么现在的地震强度呢，主要是发生在刚刚的7点58分。那么在花莲地区呢，发生有感地震，预估这个震度是在3级以上。我们刚刚其实所在的位置在台北的盆地的中心，那其实是在3楼里就可以感受到明显的摇晃，甚至刚刚其实我几乎连站都站不稳了。那您现在看到呢，是在我们天花板的这些灯具刚刚都产生了一个剧烈的摇晃，甚至呢在旁边已经有些东西都掉下来。那提醒观众朋友，在现在在花莲地区没事的，没事，不要怕哈，没事。小心，慢慢走，慢慢走。水都喷出来了！你的水啦！你赶快来救你的水啦！哦天啊！Oh my god！
哦，这么严重哦！哎，这个靠背。哎，这个摇很久，哎，这个摇很久哎。哦，还在摇哎。哦。哦，弟弟来，弟弟来，弟弟。在街上抓嘞，然后拦进去。哦，好大哦！来。Oh shit. Fuck it. Astagfirullahaladzim. Ya Allah ya Rabbi. Ya Allah ya Allah. Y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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 Allah.
Diyos ko, Lord! Diyos ko, Lord! Ay! Diyos ko, Lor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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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! Diyos ko po, Panginoon! Ah! Diyos ko po, Lord! Diyos ko po, Panginoon ko!
这是几支？快了！放手！去走！这红牌从打伊啊！你看到？直播有看到哦。在余震不断，然后消防员正在想办法救援当中。那处长来。那现在消防员正在拉起封锁线。后面那个